数日进而风不止。据观察者网9月18日报道，日本防卫省发布了海上自卫队潜艇在南海进行演练的消息。日本潜艇到南海干什么？日媒纷纷以牵制中国为题进行了报道。17日安倍在参加电视辩论活动时强调，此次训练只是为了提高战技术技巧，不针对特定国家。18日当天，但记者追问内阁官房长官菅义伟是否有牵制中国的目的时，菅义伟则称完全没那回事。作为例外国家，日本海上自卫队跑到中国的南海展开反潜演练，说不针对任何国家谁信，欲盖弥彰，恐怕只是此地无银的苍白说辞罢了。只不过安倍及其政府高官迫于目前形势的需要，不想过度刺激和得罪中国罢了。得罪中国的坏事，安倍政府这些年来做的不少，比如参拜靖国神社、修改教科书、钓鱼岛争议。此次南海军演，相信大多数中国人对安倍的印象并不是太好。眼下安倍遇到了一个大麻烦，那就是特朗普对日本举起了大棒。如果特朗普的大棒落下来，以日本当下疲惫的经济形势，恐怕难以承受，日本国内肯定是哀鸿遍野。安倍需要寻找中国这样的大块头来帮助日本，以此拉拢中国对抗美国的贸易单边主义。在贸易问题上，中日有着共同的利益。对于海自在南海的训练，中国方面表现得十分警惕，外交部还专门对此做出了回应。10月份中日和平友好条约将迎来签署生效40周年，安倍不希望媒体炒作日本自卫队在南海的演习，破坏自己的访华的良好气氛。除了安倍之外，就连一向主张对中国强硬的日本防卫相小野寺五典也声称，日本自卫队南海训练是例行性的，极力淡化南海军演的针对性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前几天举行的东方经济论坛上，中日领导人举行了会见。中国领导人指出，中日作为世界主要经济体和地区重要国家，应该共同担负起责任，为维护世界和地区和平稳定和发展繁荣发挥建设性作用。关于这一点也得到了安倍的认同。南海是中国的后花园、自留地，外来势力的介入不可能不引起中国的不安。中国多次强调，域外国家不该干涉插手南海事务。日本海自在南海秀肌肉，配合美国在该地区自由航行，本身就是不友好的姿态。几句表态显然很难让中方信服。严正多家自媒体在平台抄袭阿尔法军事的文章，给我们造成很大困扰。如果有需要，请光明正大的联系本号管理员开白名单。不易，谢谢配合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